各位母季古典乐看的粉丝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母季古典乐看的副总编辑连世尧。看到这个大头爱乐娃娃加上农历年将至，大概就知道又是一年一度推荐香港艺术节节目的时刻了。今年香港艺术节演出同样相当众多，眼尖的乐迷大概会发现有一些节目也会到台北巡演，那到底要挑什么节目共襄盛举呢？这里提供三档最具亮点的独家声乐节目，让大家从人生的魅力中感受2020香港艺术节的核心思想——共鸣。继2012年带来莫扎特爱情喜剧《女人皆如是》后，2020香港艺术节再度邀请巴伐利亚国家歌剧院前来。这次要端出的剧目不止喜剧，而是悲喜交杂的理查·史特劳斯经典巨作《拿索斯岛的雅蒂安尼》，就要让观众狂笑到流泪，心痛到掉泪。拿索斯岛的雅利安尼是理查·史特劳斯中晚期歌剧的代表作，也是他停止写作交响诗后的首部歌剧，之后作曲家的重心便移至歌剧创作，直至晚年。比起早年莎乐美、艾雷特克拉的惊世骇俗，拿索斯岛的雅利安尼采用风趣幽默的剧中剧中剧形式。全剧分为两幕，第一幕序幕是在维也纳最有钱的人家中，歌剧团正忙着首演歌剧，没想到管家来报，主人为了准时9点释放烟火，要歌剧团跟滑稽舞团一起演出，众人忙乱一团，为了5斗米只好赶鸭子上架。第二幕歌剧就是这个正式演出，在雅利安尼为了爱人离去而哭泣时，却穿插着滑稽舞团的搞笑歌舞，到底两边会激荡出什么火花呢？如此趣味感十足的安排，也是让拿索斯岛的雅利安尼近年越来越受到欢迎的原因。台湾观众或许曾看过2014年北市郊的制作版本，本自由2018年于国际歌剧大奖夺得最佳歌剧院殊荣的巴伐利亚国家歌剧院，带来原汁原味的德式制作，搭配优异的声乐家与乐团，将是不可错过的精彩盛宴。被誉为费雪迪斯考传人的葛哈尔，是现今最具代表性的德国男中音。他温暖细致的嗓音，往往能在最美的音色中传达出戏剧性的变化。若是曾于2012年听到他与巴伐利亚广播交响乐团来台演出的乐迷，肯定对他在管弦乐艺术歌曲的精湛表现留有深刻印象。2019年，他更拿下英国《留声机》杂志的最佳独唱声乐奖项。今年葛哈尔将来到香港艺术节，除了在独唱会中带来刚获奖的舒曼艺术歌曲集还有布拉姆斯作品外，也会与巴塞尔室内乐团合作瑞士作曲家谢克的《爱的哀动》。此首长达1小时的大型连篇诗集，透过男中音的多变音色及浪漫管弦手法，与观众探寻爱情的真谛与哀叹，绝对是欣赏葛哈尔演唱艺术的珍稀作品。除此之外，乐迷们或许会惊喜发现，巴塞尔室内乐团的指挥竟然是当代双簧管巨擘霍利格。已年过80高龄的霍利格近年投身指挥，本次与祖国乐团除了带来舒伯特第五号交响曲外，还将以自身创作《声外之声》作为开场，强强联手为观众带来耳目一新的瑞士音乐软实力。您对无伴奏人声的认识是什么呢？近年无伴奏人声似乎与阿卡贝拉画上等号，但手上不握着插电麦克风，纯粹以肉嗓展现纯净人声的合唱团才是最早的阿卡贝拉原意。洛杉矶大师合唱团是近年美国合唱界的佼佼者，成立于1964年，他们现在是洛杉矶迪士尼音乐厅的驻听合唱团，也是洛杉矶爱乐的指定合作对象。本次带来的作品《拉索圣彼得之泪》是文艺复兴时期作曲家针对圣经里圣彼得三次不认耶稣后的悔恨所写，全曲充满了文艺复兴时代的复调声乐样式，完美且动听。声音的精准展现显然无法满足洛杉矶大师合唱团，他们特别邀请当代剧场导演彼得·塞勒斯加入动作与走位编排，融合无伴奏人声与剧场形态，更加拉近与观众的距离。本次演出更值得一提的是由道地港人王金怡指挥，
2016年任命为洛杉矶大师合唱团副指挥的他，将与自身合唱团带来默契十足的精湛演出，呈现出跨越时代与国界的音乐魅力。除了这三档声乐珍宝，2020香港艺术节还有很多精彩节目，期待大家继续挖掘。在这个亚洲每年时序最早的大型艺术节当中，发现更多与世界接轨的表意舞台。